这味道可真没劲了。今天吃黄标牛排。嗯、哎，今天太热了。弟弟，你看看手机，今天多少度？嗯。嗯、哎，哥，都二十七度了。二十七度那挺温暖嘛。嗯。但是不影响吃牛排。哥，我来锯，不干活难受。那我、啊、挺好。哎哎哎、好了，这块给我。嗯、哎。锯这块。好嘞。 哎，装菜。嗯、啊。可以煮了。嗯。先倒水。嗯。嗯、啊。放肉。嗯。再放点大料盐，放一把大料盐，黄豆粒这么大的大料，粒放一把。可以捞这个血沫肉沫了。 弟弟盖上锅盖，嗯，煮它两个小时，嗯，看这黄膘牛排熟了，汤都黄了，快捞吧，嗯。十一上来了一个，嗯，最后一个，快吃吧，嗯，快吃，快吃吧、嗯、弟弟们、嗯。嗯，嗯哥，感觉上来了，大哥、啊、挺好 这味道可真美吃了。嗯，嗯，嗯嗯。嗯嗯 嗯，这味道，啊、他都不味道哥，弟弟你多吃点啊，你正好长身体长思想呢。嗯。